别克做梦都没有想到击溃自己的不是丰田和大众，而是均价超过42万的腾势。五月份腾势D9一共卖出了11005辆，创造新高的同时也第一次超过了别克 GL8， 问鼎 MPV 全品类的冠军。而和其他品牌不同的是，这次啊没有任何多余的主语，这不仅仅是属于腾势的成绩单，更是自主品牌全新的荣耀。别克 GL8 自打1999年下线第一辆以来，稳稳拿下了23年的销量冠军，而这个记录很有可能在今年被腾势打破了。这里分享几组数据帮助大家理解。先来看数量，排在第一的腾势 D9 的终端上下量为9011辆，其中 EV 车型为563辆， DMI 车型为8448辆，排在第二的别克 GL8 8478辆，排在第三到第十的分别是 GL8、 塞纳、 GM6、 格瑞维亚、奥德赛、艾力绅、极客009和威然。再来看均价，销量前十的车型里面，均价第一的是极客009，第二是腾势 D9。别克 GL8 的产品的均价只有28.5万，以五月的上险量为例 ，GL8 的8478辆，价格超过30万的比例只有44%左右，也就是3785辆，而且这个比例也在逐月的下降，也就是说高端市场正在不断的被吞噬。再来看渗透率，在15个新一线城市里面，腾势 D9 拿下了13个冠军。以我所在的城市西安为例，已经完成了对于别克 GL8 的翻倍的超越。也就是说，不到一年的时间里面，腾势 D9 已经完成了量价双重的突破。而且汽车市场还有一个很典型的跟随心理，超一线和新一线卖得越好的车型，大多数会在半年到一年内逐步渗透到二线、三线甚至下沉的更多市场。D9 的市场前景还是非常乐观的。那我们回头再来分析一波D9为什么能够大卖呢？我觉得有几个点是非常重要的。其一， MPV 市场啊这几年发生了一个巨大的变化，或者说颠覆了消费者对于传统的一个认知。过去我们把 MPV 叫做面包车或者工具车，比较典型的就是50宏光的 S 和 V。这两年里面啊，这块市场的绝对值其实是没有太大变化的，需要借助这些车型当做工具的人依然是在买的，但是 B 级和 C 级的量在不断的提升，所以压缩了 A 级的一个市场。也就是说，像奥德赛、艾力绅以及腾势 D9 这样的车型的数量在不断的被放大，他们背后呢其实有着类似的需求点，就是家庭属性占据了主导，区别在于预算不足的选择了前者，预算更多的呢选择了后者。其二，沿着上面的逻辑来聊，纯粹的 MPV 定位成商用车的比例在不断的下滑，这种比较典型的是别克 GL8 和 Alpha。 GL8 之所以能够称霸市场23年，最核心的优势就是它抓住了商用车的头把交易，而 Alpha 会更加的纯粹一些，就是大老板以及明星的保姆车。你要真说它有多么舒服多么豪华，那真的不至于，但是很多时候啊，它就是一种身份的象征，以至于许多人不惜加价一倍的价格来将它入手。第三， D9 的正常发挥，这几个字呢看起来可能有点凡尔赛，但是你仔细想想确实如此。 D9 能够在一众常胜将军里面脱颖而出，依靠的恰恰是正常的用料、正常的定位和正常的售价。但是在这个病态的 MPV 市场里面，有一个人敢于做正常人，他本身就是一个超级颠覆的事情。塞纳刚刚上市的时候加的钱可不比埃尔法少多少，但是 D9 出来之后，塞纳不仅不用加价了，甚至可以原价当天提车，你说说这是为什么呢？难道是产能突然提升了吗？回归到产品本身，我觉得D9的关键词就是家庭舒适、空间和省心。现阶段二胎、三胎家庭的增多，扩充了 MPV 市场的需求，而这个需求背后不是伪豪华，不是所谓的车标和面子，而是实打实的舒适度和大空间，这个是非常重要的。D9无论是第二排还是第三排的空间，在同级别里面都是绝对的佼佼者，尤其是座椅和车内的用料，不夸张的讲啊，比价格贵了几倍的埃尔法还要更加出色。可以说，只要有消费者坐进去，那基本上就不太会去考虑合资品牌了。当然这点也同样适用于其他的自主品牌，比如说传祺、极客、红旗等等，也同样如此。但D9还有一个必杀技，就是来自于 DMI。 我经常看到有人说 MPV 车型啊，大家都不会在意油耗的，都是有钱人巴拉巴拉，其实这种啊就是非常典型的凭空臆想，根本不是真正的车主或者目标群体。 MPV 家庭用户的常用场景其实就是两个，其一是接送孩子上下班、辅导课等等，这种短途行驶的时候啊，直接充电绝对是够用的，使用成本呢基本上忽略不计了。第二种就是周末或者节假日带全家出行，这个时候很少有人在高速路上会去排队充电，都是提前加好油，保障一路的畅通。这个时候亏电7升左右的油耗，可能不仅仅是比燃油车省出了一半的钱，更有可能是减少了一次排长队的加油的窘迫。他们确实可能不差那一点油钱，但是省出来的体验感绝对不是燃油车能给得了的。最后，腾势渠道的建设也是能够大卖的一个主要因素。新腾势发布一年以来累计的建店
线已经有209家了，今年年底之前将覆盖150多座城市，完美贴合了我前面讲到的二三线城市对于新爆款产品的追捧。用户可能刚刚了解到，但是在家里面突然恰好有了一家体验店，那成交的概率会必然大幅的提升。昨天赵总在社交媒体里面透露，第九季下来的月均交付量很有可能会突破1.5万台，很多人觉得不可思议。但是根据我的情报网显示，第九这两个月的新增订单全部是超过1.3万台的，也就是说再加上长沙工厂的规划产能的扩张啊，这个数字就是一个大概率事件。那我们再回到视频最开头的内容，第九在今年真的非常非常有可能打破别克 GL8 书写了23年的历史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啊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点赞关注和转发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